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玄子。今天我们继续来深挖拍币价格的真相，特别是这个备受争议的31万美元 GOV 共识价。很多 Pi Network 社群里的朋友们对这个价格充满期待，但这个价格真的能维持多久？这取决于社群共识能否支撑这样的价值。一旦共识价格停止维持，会不会导致拍币的价值回到原点呢？不瞒各位，现在 IOU 的价格才是我期望的主网起始价格。为什么呢？本集的内容非常重要，请一定要看完。那么，光有信仰够吗？为什么节点数量这么少？我们先从一个概念开始，社群共识在加密货币世界里可是非常强大的力量。很多时候，加密货币的价格并不完全依赖技术或应用场景，而更多是来自于社群对这个币的信仰和期望。比特币就是一个经典例子，最初它并没有实际应用，但因为早期社群的支持和坚定信念，它如今成为了全球最有价值的加密货币之一。但回到我们的拍币，情况可就有点不一样了。就目前来看，6000万先锋用户真的是对拍币价值充满信心吗？如果这么多人真的有坚定信心，节点数量和先锋数量理论上应该差不多才对吧？毕竟支持拍币价值的人应该更愿意去运行节点，帮助 Pi Network 去中心化，保持网络稳定嘛，对吧？然而，现实是残酷的。Pi Network 现在有超过6000万的先锋，但节点数量呢？只有可怜的20多万。看到这里，你可能会想，大概是因为每个人家庭状况不同，没时间搞节点吧？嘿嘿，别再安慰自己了，这绝对不是理由。让我举个近期的例子来解释。你看中国股市的情况，最近很多人为了炒股，真的是砸锅卖铁，贷款卖房，甚至卖公司来凑钱投资股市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觉得投入股市能赚回本钱，甚至翻几倍。这就是人性吗？只要认为有利可图，有把握能赚，哪怕卖掉家里的锅子都无所谓。按照这个逻辑 ，Pi Network 节点只有20多万，是不是说剩下的5980万先锋还没对拍币产生足够的信心呢？如果他们真的相信拍币能实现财富自由，为什么连花点小钱，简单装个节点都不愿意呢？这说明了什么？这说明许多人对于拍币的价值仍然存有疑虑。接着来谈谈 GOV 31万美元从何而来。首先，什么是 GOV Global Consensus Value？ 这是社群内一部分人所达成的共识价格，即拍币应该价值31万美元一颗。这个数字听起来简直像天方夜谭，对吧？但是，社群里的部分用户认为 Pi Network 的潜力巨大，他们基于拍币的稀缺性、未来应用场景，以及 Pi Network 在全球的广泛参与者数量，认为拍币可以达到这个天价。然而，我们必须正视现实，这个价格并非来自于市场供需关系或实际应用场景，而是基于社群内部的信仰和期望。这意味着，当有人按照 GOV 进行交易时，这是一种内部认可的价值，并没有得到外部市场的普遍认可。那么，问题来了，我们需要关注的是 GOV 31万美元这种共识价格到底能维持多久？目前，一些 Pi Network 的社群成员已经开始基于 GOV 31万美金进行内部交易，这说明这部分人对拍币未来价值有坚定的信心。然而，如果这个共识无法被更广泛的市场认可，或者有越来越多的用户对这个价格失去信心，那么这个共识就会开始动摇，最终可能崩溃。这里我们不得不问自己一个现实问题：如果你一直坚持用 GOV 31万美元的价格进行交易，你能撑多久呢？让我来打个更有趣的比方，假设今天你是个金店老板，因为你坚定支持拍币，觉得它未来绝对能大放异彩，所以你决定支持 GOV 31万美元的共识价值。于是，有个先锋以拍币来跟你买黄金，你满心欢喜，心想这是一个愿景支持者，然后你就大方的把等值31万美金的黄金交给了他。但问题来了，过了几天，市场上的拍币交易所价格开始变动，越来越多的用户开始质疑 GOV 31万美元这个价格，提出以更接近目前市场交易所的45美元来进行交易。这时候你心里可能会想，等一下，这拍币到底值31万还是45美元？接着怀疑的声音迅速在社群内蔓延，更多人开始觉得31万这个价位有点不切实际，开始选择按市场价格进行交易。你可能还想坚持自己的信念，但你的同行们可不这么想，他们纷纷说，嘿嘿，我还是按45美元来收拍币好了，稳妥点。此时，共识价格就像泡泡一样开始破裂，市场回到了供需决定的现实世界。而你作为金店老板呢？可就惨了，你本来满怀信心地按照31万美元的价格卖出了黄金，但一旦GOV共识崩溃，拍币的价格可能迅速跌回到市场决定的供需价位，而这个价位很可能远低于31万美元。这时你要问自己一个很现实的问题：你能在这样的交易模式下撑多久？按照31万美元卖出黄金，但最终可能只值45美元的拍币，
那么结果就是你的黄金不值那么多，你自己赔了一大笔钱。这就是为什么仅靠信仰维持的个共识价值是危险的。如果市场不认同，你就得承受共识破裂带来的经济损失。所以，当我们在进行交易时，一定要考虑到共识能撑多久，还有外部市场对这个价值的认可程度。而唯一能让个价格成真的条件就是必须全世界都认同这个价格，如同全世界都认同黄金的价格般，不然是很危险的一件事。那就让我们来看看几个共识价格可能会面临挑战原因。一、市场供需失衡。一旦拍币完全上主网，所有持有拍币的用户可以自由交易，那么市场上流通的拍币数量将大幅增加，供应增加可能会压低价格，而这种供需失衡会影响社群对各31万美元价格的信心。当供应大幅增多，而需求未能同步增长时，价格自然会回落到更符合市场需求的水平。二、外部市场的定价压力。目前拍币还没有在主流交易所全面上架，这使得社群内部的交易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维持个共识价。但一旦拍币进入公开市场，市场力量会根据供需来重新定价。如果市场给出的价格远低于31万美元，那么这将对各不共识造成极大的压力，甚至可能让部分信仰者选择抛售，进一步压低价格。三、应用场景不足。目前 Pi Network 的应用场景还比较有限，虽然一些商家已经接受拍币作为支付手段，但还远远达不到广泛流通的程度。如果拍币不能迅速建立起自己的生态系统，让更多商家和用户参与进来，那么仅凭社群内部的交易活动是难以支撑高价的。这时你会问，一旦共识崩溃，拍币会打回原形吗？这是很多人担心的问题。如果无法维持，拍币会打回原形吗？简单来说，这取决于两个关键因素。一、拍币的经济生态系统。如果 Pi Network 团队能够快速建立起一个强大的应用场景，让拍币在现实世界中得到广泛使用，那么即便无法维持，拍币依然会拥有一定的市场价值。就像黄金一样，全球对它的认同度决定了它的价值。如果拍币能像黄金那样被广泛认可，即使价格有所波动，它的价值依然会保持稳定。二、社群的长期参与。拍币的价值很大程度上取决于社群的支持。如果社群能够保持长期的参与，并且对拍币的价值保持信心，那么它的价格可能会在一个相对稳定的区间波动，并不会轻易打回原形。但如果社群开始动摇，对拍币失去信心，尤其是在崩溃的情况下，那么拍币的价格可能会经历剧烈的下跌。总的来说，31万美元的共识价格确实展现了社群共识的力量，但它也伴随着巨大的风险。而我个人的倾向是，价格从低开始才更有机会吸引更多人参与。打个比方，像英伟达的股票，如果它一上市价格就是1万美金，谁会买呢？买的人少，结果是卖的人也找不到接盘侠，最终导致股价大跌。这就是一个市场供需失衡的典型例子。但如果拍币的价格从现实的45美元起步，而市场看好 Pi Network 未来的发展，大家自然会愿意加入这个全球化的加密货币大家庭。这样不仅能够稳定价格，还能让拍币拥有更好的长远发展基础。记住，价格的可持续性才是让拍币真正成功的关键。我的建议是，不要过度依赖这样的高价共识，而应该更注重 Pi Network 的实际应用场景、社群的长期稳定性，以及未来主网上线后的市场反应。只有这样，你才能更好地抓住拍币的真正机会，并且在市场发展过程中灵活应对，避免在共识崩溃时蒙受损失。总之，保持理性，与时俱进，才是你在加密货币市场中立于不败之地的最佳策略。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帮助你更好地理解拍币的现状和未来。如果觉得有帮助，记得点赞、订阅，并分享给那些对31万美元感到疑惑的朋友们。我是小玄子，我们下集见。祝你挖矿愉快，财富满满。